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那个蒋健身。今天有几个有趣新闻想跟大家分享。迪拜职业赛昨天，所有的职业运动员，尤其是古典的，已经是顺利过秤。这一次黑豹并没有像上一次奥赛前出任何腰子。去年在奥赛过秤的时候，工作人员是给了黑豹4个小时的时间，去把他身上多出的一磅给减下来。临时压体重就导致黑豹他在奥赛上的表现有所下滑。这一次黑豹能够顺利过秤，因此很大机会的他的竞技状态会得到保障。另外一位顺利过秤的就是陈康，3天前的陈康就有如你们所看到的水水肿肿的这个状态，是他坐了8个小时的飞机从中国飞到迪拜，睡了一觉过后一早起身空腹的真实状态。如果是长途飞机的话，尤其是24个小时以上，很多职业运动员都选择提早一个星期到达目的地。短程飞机的话，2-3个小时就可能会一个3天左右。提早最终的目的就是为了做好脱水、调整时差以及做最后的冲碳。我们一直以来看陈康的体态更新，肌肉的饱满度、维度都很接近无差选手那一种即视感。很多人就很担心陈康是否能够顺利过秤，与黑豹一样，陈康也是能够顺利过秤。其他我们认识的众多选手 Middleman 以及古典威少，他们也是一样。很多人都调侃康神的体态更新是没有一个完整的背面，或是停留很久的背面更新。在一个视频里，陈康就说了，他随便拍一下，过了明天他就会把这个视频给删掉。现在我就把陈康这个视频永远定格在我这个视频里，好让各位永远都能观赏到。陈康他也补充了，目前还在喝水，今晚才会开始慢慢的控水。从这个视频我们就能够看到陈康的体脂是控到很低了，臀与骨都在拉丝的状态。陈康为了拼状态，我看了他与罗伯的视频，我只能够说不容易，很拼命，1天2发训练2发有氧。他的行程是这样的，早上一起身直接训练，空腹训练，然后就空腹有氧。那在视频里呢，他是与罗伯做了一个背部的训练以及一个40分钟的有氧，而且还是爬楼梯的，都是在空腹的情况下去做，然后做了他就吃50克米饭而已。然后来到晚上的7点，他又继续第2发训练，这一次练的是臀与腿。哇操，一天练2个大肌群，背与腿。中训过后接着他就做有氧40分钟，有氧了再吃50克的米饭，一天才100克米饭而已啊。我的女友一天都吃2碗饭，那边都有400克米饭了。运动员真的不容易，每天高强度训练，而且又低碳的状态下回到家，看抖音的评论，每个都说背不行，很拉胯，迪拜职业赛洗澡，是个正常人看到这一些留言嘛，心里都会很难受，更何况康神5%体脂，100克碳水，2发大肌群训练，2发有氧，一天只是可怜的2顿饭而已，没日没夜的都在想着如何提升背部，累得精疲力尽了，只想看这个时候打开手机看到的第一条评论，陈康你为什么不练背，那一个心情兄弟们你们懂吗？幸运的是陈康的努力是得到了国外大神姐夫他的肯定，在这条评论里他就说了，你这个是我有史以来看到最好的竞技状态，我很期待你踏上舞台的表现，也希望能够看到你踏上奥赛的舞台。陈康回复，谢谢兄弟，因为疫情的关系我已经浪费了宝贵的3年，现在我终于能够把我最好的体态带上舞台了。姐夫就回复，我很期待你在舞台上的表现，永远都是你的小粉丝。看来啊，姐夫真的是陈康的真爱粉，可惜的是姐夫他已经退休了，我们再也不能够看到他踏上舞台。姐夫的退出必定是一件伤心的事，不过那个男人回来了，对，没错，他就是921。921开始减脂了，他不再做美食博主，开始了自律起来，认真开始减脂，是8月24号，今天是9月23号，认真减脂已经是足1个月时间了。看来这一次921真的能够重回巅峰了。对于一位每天都在看921的减肥视频，看了1个月，对于他的减脂流程我再熟悉不过了，每天早上都是空腹有氧，他空腹有氧的选择就是爬100层楼梯或是骑脚踏车。有氧结束了，他接下来就会吃鸡胸肉与白饭，吃饱了过后他就会做重训，重训过后他就在跑步机上有氧30分钟，与早上一样，训练完过后他就直接吃东西，不过这次改成的是用喝的，
去补充他身体所需要的营养。921特制的猛男小果汁，猛男小果汁的配方一定要有蛋白粉以及青瓜，可能再配上其他的蔬菜或水果。他喝完他的猛男小果汁过后，这也是我最喜欢看的部分了，就是他会到他自家的公园来一发核心的训练。我只想说，哥，你曾经不是一位专业运动员吗？核心训练后，他却时不时的挑战人体棋子，但是每次都帅不过一秒，失败告终。不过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921他一定能够做到一个完美的人体棋子。那这个系列已经做了一个月，在这个过程中他只是两次放中餐而已，还算很自律了。至少与以前的他把肌肉时期对比，每天都是放中餐，现在一个月只是两次，算进步很多了。这个也是真实的减肥过程啊，不是职业运动员不偶尔放纵一两餐，人啊真的会崩溃。921刚开始的时候体重是272斤，在他最新的视频更新中，他的体重是来到了245.8斤，也就是说一个月的时间里，921大概是瘦了26斤。希望在不久的将来，我们能够看到重回巅峰的921这个状态回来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马来西亚健体索隆 Joshua 最新的体态更新，这个由他的备赛教练所发出来的。以目前来看， Joshua 的饱满度还是在线，这个就是高碳战士一来的作风，又要大又要干又要饱满。 Joshua 他本人也官宣了他会比10月8号的韩国职业赛，剩下的时间只有一个15天左右， Joshua 又要再次比职业赛了。上一次在日本东京职业赛，他是获得了第一轮交出，成绩是第7名。那希望这一场 Joshua 他是能够进步。据我所了解，众多的大咖都没有选择打10月8号的这一场韩国职业赛，而是打11月8号的日本职业赛。不管强度高或低，高碳战士永远都是无所畏惧，冲就对了。比完这一场韩国直接上奥赛，冲不了大不了再冲多几场嘛。11月8号还有一个日本职业赛，现在已经是来到9月尾了，11月也将要靠近。11月是什么日子，相信大家应该都懂，就是大 H 他要比本韦德自然职业赛，那一场是在11月18号，还有一个8个星期左右，我们就能够再次看到大 H 他上舞台。虽然大 H 还没官宣他在开始减脂，不过减脂时间嘛，就大概就是一个2-3个月的时间开始，我们也能够看到大 H 他的状态已经开始出来了。今年的本韦德小萝卜不比乌龙也不比 ，Ace 大 H 能够上奥赛的机会是非常大，也意味着他就很有可能成为台湾第二位职业选手上奥赛。虽然这一场没了小萝卜，没了乌龙，但是大 H 最大的竞争对手习星，他会选择参战这一场职业赛，他也已经开始认真的备赛了，偶尔会发他做有氧的视频出来，也说明了他正在努力减脂。习星本人拿卡的时候是82公斤，也就是2年与李金波同场比赛中国奥赛的那一场，他是82公斤。沉淀了2年，他预计他今年的上台体重会达到85公斤。小萝卜去年奥赛的体重是79.5公斤，大概去年台湾职业赛、日本职业赛或者本韦德，他的体重应该都是在71公斤左右，而且三人的身高又相差不远，因此仅看维度，上半身习星会更占优势。期待我两位所喜欢的健体运动员在今年的11月份本韦德台上见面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此为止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